各位亲爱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基隆关关务长苏淑珍。新逢农历春节前夕，在此向各位拜个早年，祝福大家新的一年狗年运转幸运至，旺旺来福过好年。2017年，基隆关在旅客、货物进出口通关及边境查缉等各项业务上运行顺畅，成效卓著，也顺利推动多项重大业务，例如协助国库署办理进口酒类取样及检验作业，统筹办理查价作业，以及与卫生福利部食品药物管理署合署办公等。这都要感谢各港航机关与报关、仓储、运送、承揽、船务等工协会业者朋友们一直以来对基隆关的支持与配合，也要感谢全体官员的辛劳付出，圆满完成各项任务。未来本官将继续秉持署长指示的重法纪、深执行、强监管、便服务、讲团队的五大工作与精神积极迈进，持续加强查缉技巧与运用风险管理，强化查缉效能，打击不法，加强机关之间的横向联系，更续推动协同边境管理，扩展线上服务及简化程序，深化同仁关务专业职能，加强培育专业人才，打造优质的专业团队，精益求精，提供商民更便捷优质的通关服务。也希望各界先进好朋友及媒体记者们能继续给予基隆关支持与配合，共创双赢。最后，祝福各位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狗年行大运。